好，各位同学，大家午安。我今天其实主要是要从视障者的生活经验哈，来跟大家分享哦，有没有什么样的创意的一些可能性哈？那其实，今天我要做的事情就是前面这一段哈，就是等一下我要跟大家介绍视障者的一些，日常生活的一些情境哈。那后面这一段就是要想出一些创意的一些可能的一些解决方案哈。那这个其实，就是未来要看，各位同学的一些，专业跟一些想象力了哈。好，那我先简单自我介绍一下哈，我叫张金顺哈。刚刚老师说用 Google 去搜寻哈，那如果你用 Google 去打张金顺哦，会出现很多作奸犯科的张金顺。好，所以哈，大家要打的话哈，后面要加一个视障哈，或者是盲人哈，那这样子找到的才是我哈。那一般哈，我们用在台湾对视障者有很多种不同的称法嘛，那其实我个人认为，其实只要你是出于，应该说你不是出于恶意，那都是善意的想法。其实我觉得各式各样的称法，其实都，我个人觉得是都可以接受的啦。好，那，我现在是在淡江大学视障资源中心里面服务。好，那我主要的服务的内容就有包括盲用电脑，还有手机的软体跟硬体的研发哈。那最近这几年是比较偏向做一些需求的提出跟测试比较多了哈，因为其实要做研发的话，其实要花的时间跟就是精力要更多哈。那现在我是研发的部分会就是比较少一点哈，所以其实接下来需要做研发的部分可能就要看各位同学的发挥了哈。那，我们东西研发出来之后，其实接下来就是要让视障者知道怎么操作哈。那其实要介绍视障者操作，其实要花蛮多的功夫跟时间。那他的教学教法跟步骤其实是跟一般人是有一些不一样的哈。那等一下我介绍完之后，大家或许也会有一些感受哈，会觉得有哪些不一样哈。那所以第二个就是要做一些推广啊，或者介绍视障者要怎么来操作这些3C 的产品啊。那再来呢，就是我们解决视障者会操作哈，可以在生活、学习、沟通、就业这些层面可以做之后呢，其实最后一步就是要走向就业，好，所以我们就叫做就业的职务再设计，好，就是视障者到一般的职场去。好，那他的操作的可能是软体啊、硬体啊，或者是他的整个服务的流程都可以做一些设计。好，那设计完之后，视障者就比较方便在一般的职场来工作了哈。好，那我本身是先天就是全盲哈，就是应该是说我先天就接近全盲，然后就还稍微看得到一点点啊。好，那其实跟全盲已经是非常非常接近了哈。那大家可以先想想看哦，就是我要正式开始介绍之前哦，我可以就是请大家可以，你可以在脑袋里面想一想，或者是用纸稍微写下来哈，或者是你们要用手机啊、用平板写下来也都可以。你们可以先想象说，我在介绍之前，你对视障者的想法是怎么样？好，那你们觉得视障者可以做什么，或者是视障者不可以做什么？好，我给大家一分钟的时间，大家可以先想象看这一件事情哈。好 ，OK， 好，那其实我要开始介绍之前，好，要跟大家达成一个默契哈。刚刚有介绍嘛哈，我就是全盲者，我看不到，所以大家觉得要跟我沟通是要用什么方式沟通？说话嘛，声音嘛，好，所以如果你觉得我讲得很无聊，你要睡觉是可以的，可是你要睡觉要打呼打出声音，我才知道你在睡觉哈。那如果你要走的，你也可以，可是要让我知道你走了哈，不要到最后我讲到一半，整个教室是没有人的哈。或者是你要抓宝也是可以，可是要把声音放出来，我才知道你在抓宝哈。好，那
接下来我要开始进入我们要今天介绍的部分哈。啊，其实我先讲题外话好了。大家有没有发现，我现在是用简报跟大家介绍，可是其实简报对我来讲是不方便的，因为，如果我不用草稿，我可以讲一个小时、两个小时、三个小时都可以哈。那我跳着讲，或者是脱离主题哈，或者是本来是一二三四五，我讲成一二三。一三五二四六这样讲，其实不知道的人也不容易理解嘛。那为什么我要用简报呢？因为大部分就是各位其实大部分取得资讯有一个很大的管道是透过视觉，那如果我不用投影的话，我相信会睡着的人或者是提早睡着的人应该是更多，所以我就必须要用简报。那用简报对我来讲不方便的地方就是，我没有办法直接看着简报，或者是一边讲一边来看简报，所以，我的讲的内容就会受到这个简报的局限，可是我会尽量做一些调整，其实这个重点就是要跟大家分享说，视障者用简报是有难度的，可是我要让大家可以比较容易理解我的意思，所以我就会用简报哈。这个其实就是有一个大家要去同理心哈，就是我是同理大家，我觉得大家如果我只是纯粹干讲，大家应该是不容易理解。好，那反过来我也是希望大家可以就是在其他的情况也可以去同理其他不同人的不同的一些状况。好，那接下来介绍视障者哈，其实。我们简单分就是可以分成全盲跟弱视，或者是我们叫做低视力。那全盲的话，在国内的法规规定就是 0.02 以下，记得是 0.02， 不是 0.2 啊。那这个 0.02 呢，是经过矫正，而且是有眼视力，就是比较好 的视力。所以有人说，我一只眼看不到，另外一只眼0.2 或者 0.3， 0.3 这样算不算视障？是不算的，因为你的优眼视力，就你比较好的那一眼视力，是 0.3 以上嘛。那有人说我把眼镜拿下来了，就跟视障者是不一样的，很抱歉，这样子也不是视障者，因为你的眼镜或者是你其他的东西就是经过矫正之后了，所以它的规定就是这样。那另外一个就是低视力，就是还稍微看得到的，一样就是经过矫正，然后它的有眼视力呢是在那个 0.02 到 0.2 之间。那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比较特别，就是它的视野是在20度，不好意思，就是如果它视力还是大于 0.2 或者 0.3 以上，可是它的视野就是它可以看到的角它的有点类似说，拿着一个水管然后水管很小，你从水管看出去，其实你可以看到的东西是范围是很小的那只要在20度以内这样子也是算低视力或者是弱视。好，那这是全盲跟弱视的分法那其实还有一个很重要的是，这个视障者他是先天的跟后天的，他的差别也会很大像我是先天的，所以你跟我讲，例如说衣服的穿着或者是颜色，或者是那个搭配，对我来讲，其实它是一个很抽象的东西，我是不容易理解的。你跟我讲说哪一个女明星长得很漂亮，身材很好，对我来讲也是很抽象的一件事情。那如果是中途失明的视障者，那你跟他讲这些，他或许是会有一个概念。那其实这里其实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个小小的故事。我刚刚一直说我小时候是不是全盲，我自己其实也是很难去拿捏了。我小时候还稍微看得到，那读小学之前，因为家里小朋友比较多，那跟邻居去玩弹珠啊，玩陀螺啊，其实这些是都可以的，只是说比较特别的时候是我玩弹珠是我要跑到前面先去看看其他小朋友的弹珠在哪里，或者用手摸一下，然后再回到我的位置，我记住那个方向之后就弹过去，
经常也会弹中，所以其实家长啊邻居他觉得我眼睛怪怪的，可是他没有发现哦，我是视障。我到小学一年级去量视力的时候，其实我是可以看到量视力的那个 0.1 好的那个缺口在哪里，可是我看不到老师的棍子，大家可以理解吗？其实他那个棍子哦，我不知道大家现在量视力是怎么量，我小时候量视力是老师拿着棍子指着那个视力量表哦，那视力量表最初的那个其实我是看得到缺口，可是我看不到棍子哦，所以其实很多时候我们要考虑的东西其实 是很广的哦。好，接下来跟大家介绍哦，定向行动哦，它其实是视障者的一个专有名词哦。其实它简单来说就是视障者安全的从甲地到乙地哦，那这个行为哦，就是我们要受过一些训练哦，那就是要做定向行动哦。那定向行动要介绍之前呢哦，大家可以仔细想想看看视障者跟一般人其实有一个很大的差别哦，这个是我自己的定义，我叫做点跟三度空间的差别哦，就是对于我来讲我只能知道一个点哦，例如说这间教室好了，我现在只摸到这个桌子，我就只有在知道这里有个桌子哦，那这间教室长得怎么样哦，有多少学生，有多少男生多少女生哦，有没有窗户，有几个门，这个我是完全不知道的哦，所以我除非我去摸去探索过这间教室长得怎么样好，那我才会在我心里会有一个想法好，或者是有人齁很仔细的帮我描述一次，而且描述的可能还要合乎就是视障者的一些需求好，所以这是一个我们说点跟三度空间。那这个概念其实如果大家以后要跟视障者常有相处，或者是要做一些设计好，要我个人觉得要把这个记起来齁，这个包括等一下晚一点我会介绍那个我们怎么操作电脑跟手机齁，那其实这个就跟点跟三度空间有关系，所以在跟日常生活啊或者是像我们在行走啊，这个其实都会有些关联齁。那要怎么来解决定向行动或者是点跟三度空间的差别呢齁，我个人觉得第一件事情就是我刚刚有提到，就是要心里要有个地图齁，我要知道这间教室长得怎么样，或者是说假设我要去洗手间好了齁，我要从这间教室去洗手间齁，要有人带着我走过几次，然后我要记着一些线索，要经过几个门，或者是说要大概转几个弯齁，类似这样子。那跟大家常看那个连续剧说视障者走路要记说走几步路齁，绝对不是在记几步路齁，那个是演戏的效果。如果说要记几步路，如果万一要走200步怎么办？好，或者是说，假设要走50步，我走到20步的时候，突然电话来了，或者是有人跟我打招呼，哦，这下就完蛋了，我就不知道我走到哪里啊。所以绝对我们不是记步数的哈，最重要就是要记一个心理地图，我要知道相互的关系。我今天即使迷路了，假设我心理地图有个楼梯，有个电梯，有一个厕所，有一个饮水机，假设就是这样子，而且是有我知道它相互的关系，我只要迷路了，我往旁边去探索，我探索到电梯，探索到楼梯，探索到饮水机，我就会知道它相对的位置，所以这个心理地图我个人觉得是非常重要。那要怎么建立这个心理地图，其实就有很多种方式啊，例如说有人在我手上画这个图啊，或者是把这个图做成立体的，或者是平面的也可以啊，就是让它先凸起来。那其实还有一个最重要，就是我要一直反复的练习。如果对大家来讲，要从这间教室走出去，可能一秒钟你眼睛一看就 OK 了。可是对于我来讲，我要练习很多次，我要一直反复的练习。那要练习到什么程度呢？就要看这个环境的复杂性，跟这个视障者他本身定向能力的好坏好，来区别。那除了我们要建立心理地图之外呢，还要透过一些感官，就是
我们已经没有视觉了嘛，好，那感官可以透过什么？第一个就是听觉，好，例如说，我可以听我现在的，前方有冷气的声音，好，那刚刚有听到前方有男生在那个咳嗽的声音，好，那我就会把这些线索记下来，好，或者是说像，走路的时候，你如果到十字路口，它的车流声就比较多，好，或者是其实像每一家便利商店，好，就像 Seven、莱尔富、好全家 ，OK， 它开门的声音也不一样，好，那其实它的味道也不一样，好，那我们就可以透过这个来听，好，那味道就是可以嗅，就是可以来闻味道嘛，例如说，假设我上班的路途当中，我要买早餐，好，那我可以闻那个早餐店的味道，好，我要去买卤肉饭，我可以闻到好卤肉饭的味道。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触觉，触觉其实它是一个很广的东西，好，大家想看，如果我们在行走上的话，触觉什么东西是触觉？这个跟导盲手杖有关吗？哦，导盲手杖也是一个触觉的，就是导盲手杖我可以放这个吗？可以哈，好，就是导盲手杖碰到东西，它也是一个触觉的感受，好，其他人啊。不要都老师回答，老师回答就没有意思了。其实哈，大家想导盲砖它也是一个触觉，对不对？我用脚踩的那个感觉嘛，好，那我走在地毯上、跟泥土上、草皮上、水泥地跟柏油地，也是不同的感觉，这也是一个触觉，好。还有其实还有很多很神奇的哈，就是也不叫很神奇啊，其实风的感觉也是一个触觉。好，它风是吹到我身体上，好，吹到我皮肤，所以有时候，它可能不是一个十字路口，好，我走到转弯口，好，当然有声音，有听觉，也有触觉，好，因为，人会，像我上下班要经过很多小巷子嘛，那有学生会走，我就其实就跟着学生走，我听到，学生怎么本来在我前面，怎么突然声音转向左边，我就知道到了左转的转弯口了，好，或者是摩托车，好，也可以听得出来它有没有转弯嘛，好，这个是听觉。然后我走到那个巷子的十字路口，好，有时候有风声，其实好有风吹到身上感觉，好，也我个人觉得也是一种触觉的，好，那不管是听觉、触觉或者是嗅觉，其实这些都会受到身体因素的影响，也会受到气候因素的影响。好像，我现在来教到这里，我觉得这里天气是很好。我们刚刚要从淡江出来的时候，其实是风雨交加，风雨都很大，那其实这个情况对我们来讲就不是那么的方便，因为风跟雨它的声音，其实对我们走路其实就是一个干扰了哈。好，那这个是在定向行动的部分。好，接下来我要介绍手杖哈。那手杖的话，其实它有长度哈，就是一般的话是就是到胸口这个高度。好，那它最大的，我觉得最大的用途就是它等于是我身体我的手的延伸哈，所以我手杖可以提前知道前面有没有障碍物，有没有楼梯。好，那拿的方式呢，其实就是有左右点的，也可以用滑的哈。那我实际用给大家看好了哈。好啊，他说要到胸部，其实是到这个高度啊。我是怀疑我自己会长高了，所以我就用高一点哈。啊，其实不是这样子哈，就是因为我上班的路途当中，我在淡江大学工作嘛，那旁边很多学生都会骑摩托车，那摩托车常常停在骑楼，对我来讲是一个障碍物，好，那所以我希望早一点点打到它，不然如果平常是这个高度的话，我是这样拿，我碰到车子的时候，我的身体就马上撞到它了，所以我的反应时间不够，所以，这是个人习惯啊，我是习惯拿比较长的，有人是习惯拿刚好的，那我在比较危险的地方，我就会这样子拿，好，或者是我觉得比较多摩托车比较障碍物的时候，就是这样子拿。然后我这样子碰到这个桌子，好，我还有一两步的时间，
好，可以来反应。好，那平常状况我就拿短一点这样子。好，那有人说那干脆拿一个竹竿好了，更长，那不是更早知道？可是其实更长，其实，大家想啊，如果在心理上，你如果太早知道，假设好了，我们知道明天是世界末日了，哦，那你今天其实就会担心很多事情啊。所以很多事情要什么时候知道，其实我觉得是恰到好处是最好的状况。好，那所以，我觉得是就是这个高度到这个高度是比较适合。而且如果拿得太长的话，也有一个缺点是，如果人比较多的话，我会常常去绊到人。好，那其实啊，包括像现在很多低头族的，或者是在抓宝的人，哈，就会常常会踢到我们的手杖，踩到我们手杖，好，所以我们手杖其实坏掉的几率也蛮高的，所以好拿太长其实也不是那么方便，哈。好，那其实刚刚就遇到点跟三度空间的状况，哈，就是对大家来讲，找到麦克风是一个很简单的事情，你看就 OK。可是对我来讲，这个麦克风是一个点，而且是一个很小的点。好，那对我来讲，这个环境也是一个比较陌生的环境，好，所以我要来找到这个点就不是那么方便，好，所以这个马上就是一个点跟三度空间的一个差别，好，好，那我个人认为啊，这发明手杖这个人其实是非常非常的聪明啊，就是其实有了这个手杖哈，我们要基本上，陌生的路，很难说啊。可是如果是比较熟悉的环境的话，哈，其实，大部分视障者就可以靠一只手杖，他可以自己走。好像，我住的地方跟学校，我要经过两个马路，哈，就是等于是过两个红绿灯，哈，那大概要走20分钟的路程，哈。可是我可以每天可以独立，可以自己上下班，哈。那其实都是靠这个手杖，所以我觉得这个手杖就是。简单讲，你可以说它是一根棍子，哈，那设计一根棍子，让视障者可以这样拿，就可以让视障者，哦，从，不能走出去到可以走出去，哦，所以我觉得这个就是一个很简单、很棒的一个辅具，哈，而且它的成效是非常好的，哈。那，如果我们拿手杖的话，我个人习惯会背比较大一点点的包包，哈，因为我已经一只手拿手杖了，哈。那如果像今天下雨好了，我另外一只手还要拿雨伞，好，那所以应该是没有手可以再拿什么其他的东西了，哈，所以，大部分好像我会背比较大一点包包，然后如果有东西的话，尽量都把它放在包包里面，哈，那这样会比较方便，哈。好，接下来跟大家分享如何带领视障者，哈。那第一件事情呢，就是不要用遥控的方式，好，为什么呢？哈，因为其实很多人都会在远方说，左边、右边、左边、右边，哈。那这件事情其实我已经实验非常多次了，不管是男女老少，好，很多人在遥远的地方遥控我们，好，其实大部分都是遥控错误的，好，我常走在路上，哈，就遥远的地方，哦，有人说左边、左边、左边，好，然后我就明明一直往左边走，我会听到。啊，在遥远地方喊左边会越喊越大声，哦，其实他忘了他跟我站的是不同的方向，哦，所以就完全遥控错了。甚至有人跟我们站在同一个方向，哦，也会讲错，哦，而且是等一下我会讲到一个追击的概念，就有时候好，哦，像我在走路后面就会有人一直啊麦给麦给弄的比啊弄的比啊，好，哦，啊，其实我们就是要去找那个墙壁。好，那个等一下会跟大家分享那个追击的概念，就是我们要去找的是墙壁的东西。好，所以，我个人觉得从远端去遥控其实不是那么的可靠了，哈。好，那第二件事情呢，最重要的另外一件事情就是要主动打招呼。好，像我上下班常常会遇到很多同学跟很多学校的教职员。好，那偶尔也会遇到同样的人，好，那大家会觉得说视障者的听力很好，其实是没有一定的，像我个人觉得我的听力没有很好，而且我记人名跟声音其实是记得很差的，好，那像有一次很巧我在
台北遇到有一个人跑来叫我，就叫我顺子，然后我就一刚开始就是会假装啊，就跟他打招呼啊，说哎、欸、好久不见啊怎么样，然后我跟他讲说好久不见，他回答我说我是你姐。所以其实有时候你突然只跟我打招呼说哎、欸、顺子，还是说哎、欸、你好，这个其实我们不是那么容易的可以判断的出来。我也常常上下班遇到同样的教职员，我前两天他才带我，我才问他说哎、欸、你是什么系的，你是几年级的，或者是你是哪学校的哪一个行政单位，他跟我讲过两天之后我遇到他，我又会问他同样的问题，所以其实是还蛮尴尬的。所以如果是最好的状况，你如果知道这个人，其实你就直接讲哎，顺子你好，我是某某某，这样其实可以避免掉一些尴尬了。那当然有一些认识的人会故意来考我们，看我们可不可以认出他的声音。那其实我觉得玩这个游戏的人其实大部分都会失望，所以最好就不用玩。好，那还有一个就是很重要的一个现在也是捷运啊，或者是台铁啊高铁啊，他们也有在宣传，就是他们把如何带领视障者呢，把它归类成四个字，就是问拍引爆。问就是其实就跟我刚刚讲说主动打招呼的意思是类似的啦。那你也可以说哎、欸、请问需要帮忙吗？其实老实跟大家讲，我像我上下班我已经走非常熟悉了嘛。好，那以前会有人来问我，我有时候说不用，我可以，因为我本来就可以自己走嘛，我就说我可以。可是后来我自己的想法是说这个人他要来问我需不需要帮忙，我觉得他可能也是要有鼓起某一部分的勇气，所以大部分我也会答应。那是早期，那现在呢，有可能是主动要来帮我们的人越来越少，所以有人来问说先生我可以带你过马路吗，还是说先生请问需要帮忙吗，其实我心里是有一种温暖的感觉啦，所以其实就主动去问。那问完之后呢，我们因为我们没有办法抓到别人的眼睛嘛，就是看你是不是看着我，或者是你是面对我，所以我们不一定知道你是在跟我讲话，所以你可以假设你问完之后我们没有反应，你可以稍微再靠近我们一下，或者稍微拍我们一下，当然是要轻轻拍，很大力拍我们也会吓一跳，那就轻轻拍一下。然后接下来就是引，就是要引导。那怎么引导等一下我们再特别讲。然后报呢，就是你就是一个报告，就是你可以一边走，然后你可以介绍附近的环境，或者是有障碍物有楼梯你都可以做一些解说，所以就是问拍引爆。好，那接下来就是要介绍人导法。那其实他带领的方式就我觉得设计让视障者走出来最伟大的设计就是两个，一个就是手杖，另外一个就是人导法。那这个人导法就让视障者可以牵着前面引导的人的手肘，或者是肩膀，要看高度，如果是视障者很高，然后那个前面带领的人是小朋友比较矮，那就是搭着肩膀，那如果是高低没有很差距很多的话，就牵着手肘，那绝对不是手牵手，当然如果是女生要带我手牵手也可以啊，没有，如果是手牵手其实是不容易感觉，就是走路的时候其实如果是手牵手它的摇晃是比较大的，所以比较不容易去感受到那个环境的差别。好，那搭的肩膀或者搭的手肘的话呢，你只要轻松的走，你会永远在视障者前面半步的距离。好，那有人做过研究只要好像是千分之三秒吧，还是百分之三秒，这个数据我有点忘记，只要在一个很短的时间内，你那个反应其实你有上下楼梯那个动作，你肌肉会有不同的变化，身体的高低会有不同的变化，甚至像有些人带着我们就说你干嘛一直回头看，因为他会这样子转，或者是头这样转，他的肌肉跟身体其实都会有改变，我们都会有不同的感受。那讲这些都没有用，我们要实际示范，记得要先问拍引爆。
孙子你好，你需要帮忙吗？哦，好，好，哎，我们过来一点哈。他这样子是很好的一个方式哈。然后他刚跟我讲，哎，对不起，我们是在教学啊，所以我会比较挑毛病啊。那如果平常有人要来带我们，我们就很高兴了哈。好，那刚刚有一个小问题，就是他跟我离得比较远，所以即使我要抓他也抓不到哈。所以你可以靠近我一点哈。好，然后接下来我就抓住他手肘。好，那哎，当然是说男生我直接抓就 OK 啊，可是女生我不一定会抓得这么准嘛哈。如果抓到不该抓的也是很尴尬，所以可以哎，或者是你可以拉着我的手来抓这个地方，或者是你的手肘碰我一下。好，那你看哦，我这样就永远在他后面一步。好，那走的话你只要轻松自在的走就好了，我们随便走一圈好不好？哎，这样好像太简单了。好，好好好好，很好，我们刚刚一直掌声哦。好，我们刚刚只是在一般的路上走哦，那等一下我们要比较难一点哦，带到可能哎大家的桌椅中间啊哈，然后再走出来哈。那其实刚刚其实这样子是很简单的哈。那请问你需要帮忙吗？好，谢谢，需要。好，哎，对，你看他把我的手来牵这个就非常的好哈。那还有一个要注意的地方，就是因为他你已经带我了，所以你要想象中你的宽度已经变宽了，好，所以不要说等一下我们走进椅子中间你进去了，好，然后我卡在那里。好，那哎，还有一个要考虑的就是身高，当然是现在没有这个困扰，可是以后你有可能带到哎比你高很多的哈，你不要说你那个你过去了，然后视障者去碰到上面的树啊还是什么哈，哎，没关系，椅子不用移没关系啊哈。好，那椅子比较窄的话呢怎么办呢？其实很简单，你把手这样背到后面，好，哎，等一下，好，你把手背到，你看他啊，先放下来哈。然后你把手背到后面，你看背到后面，其实我自然就会往里面缩一步了啊。如果再窄一点的话，你可能就是稍微这样子有角度一点哈。好，没关系，撞到不用罚钱哈。你看，哎，我就自动加进来。你看，哎，这个驾驶技术很好啊。你看我都没有碰到椅子哦，哦，还是旁边都没椅子。哦，好，没关系，好，好，好，带我到刚刚那个位置。好，那我们顺便来讲另外一个，他带我到这个位置，其实我不晓得我跟这个桌子的关系，好，所以很简单的，你要带着我的手来碰桌子。假设你看啊，你拉着我的手，好，他拉着我手来碰这个桌子，我就是马上知道跟这个桌子的角度、距离跟角度我都知道了，好，所以这个是等一下会跟大家分享的一，其实刚刚有稍微提到啊，就是定位点，好，就是大家包，就是要找到一个定位点哈，我就可以确定好相对的关系了哈。好，我们谢谢刚刚那位同学哈。其实视障还分得非常非常的细呀哈，那像全盲哈，像我现在是全盲嘛哈，那对于全盲来讲，它也有分有没有光觉，哦，那当然。有没有光觉就有强跟弱的关系啊？那我是有光觉的，好，那它的强弱应该是算中偏弱吧？好，就是我会稍微知道，哎，有没有出太阳啊，有没有开灯啊？可是偶尔会误判呐，好，或者是它的对比不是很大，我不一定会完全会知道啊。可是我是有光觉的。那视障者也有分有没有。对颜色有没有感觉的，好，所以其实这个还分得很细啊。早期有几年是偶尔会踩到狗屎啊，啊，踩到这时候就是你闻到很臭的时候，就是会去踩到。那你刚刚讲说狗屎啊、石头啊、垃圾啊，那个很小的障碍物，好，老实说是不容易避开的。像我刚刚走过来的路上哈，就是我们这一栋大楼现在是二楼嘛，你们等一下可以仔细去看哈，路上有很多那个小小的门槛。你们有注意到吗？好，哦，那个我们如果用手杖我自己走的话，就会很容易忽略掉。好，哦，所以这一栋大楼，啊，至少我刚进来二楼，它，是
没有符合无障碍啊。现在其实要讲通用设计啊，你们有听过通用设计吗？哎，至少无障碍设计你们有听过嘛？哈，那无障碍设计是比较早期的讲法，然后就是我们设计出来就是要给无障碍啊，要给那个身心障碍者使用的。那现在讲求的是通用设计，通用设计的讲法就是说你设计出来呢，就是绝大多数的人都要能够使用。好，例如说我刚刚讲的那个有走廊上有门槛，好，如果你今天好像我走有时候就会踢到它嘛，好，而且它是很小的，就跟刚刚讲那个石头是一样的，我用手当然也会跳过它，好，坐轮椅的人也没有办法经过它。好，另外你想想看哦，你如果是假设明天是连续假期，好，连续放假三天五天，你要回家，你可能拉一个行李来上课，那遇到那个你会觉得很讨厌，你行李很重了，然后遇到那个门槛，你要用力拖过它，又很怕把那个门槛用坏掉。好，如果把这个延伸到路上，好，有这个门槛啊，有这个楼梯啊，好，推婴儿车是会有障碍，好。好，妈妈买菜拉着很重的菜是有障碍，这个就是通用设计，就是你在设计当初你要考虑到各式各样的人，已经不只是身心障碍者，要考虑到各式各样的人的需求了。定位点就是我刚刚提到的，就是说如果你要把我带到某一个位置，其实好像刚刚那个例子就是非常好的一个例子哦。说，哎，带我到这个位置，其实我不晓得我跟这个桌子的关系，我不知道距离多远，我不知道角度是怎么样。好，所以这个是你让我手来摸一下就很重要了。所以呢，它这个可以引申到非常非常多的地方。你如果带我去吃饭好了，餐桌，好，你带到跟我说到了，其实我不知道这个到了这个桌子或者椅子它在我的12点钟的哪一个方向都有可能嘛，对不对？你说到了，可是它有可能在我正前方，有可能在我左边右边，或者是你很好心已经带我到这个位置把椅子拉开了，哦，可是我不知道椅子在我后面。所以最简单的方式就是你带着我的手去触摸一下桌子或者是椅背，哦，我就可以知道到了。那讲一个给大家想想看，如果你今天要带我上轿车或者是计程车，你们觉得要带我手去摸到哪个地方？车顶。还有其他的吗？车顶哦，车顶我应该摸得到，如果再高一点我可能就摸不到。还有没有其他的？有一个男同学我听到讲车门把，这是一个很棒的，如果这个门是关着的话，带我去摸那个车门把是很好的，我摸到它我就自己会拉开门了，我自己知道我跟它的关系嘛，我就可以自己坐进去了嘛。好，那有些人会很好心哦，他就帮我把门打开了哦。好，假设这个是门好的，他帮我打开是这样子哦，我就砰就撞上去哦，对不对？所以其实帮我们把门打开反而变得危险，可是也不是不能开的，哦，因为我们也想有一点董事长的被服务的感觉嘛。好，所以如果这个门打开了，你们觉得要让我去摸哪里？对，就是摸，假设这个门嘛，我就摸这个门框，我就知道我跟这个门的关系了嘛，哦，它的方向距离我都知道了嘛。哦，那假设是你要带我去上厕所好的，哦，我们讲男生厕所好了， 女生厕所我不知道了，哦，那要带我去摸什么，哦，很多像我刚有去这里的男生厕所是不是有那个隔板，对不对？你让我手，假设这个隔板，就手摸一下这个隔板，哎，我就知道它的相互关系了。所以这个定位点是我个人觉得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好，我刚刚提到的几个概念，好，点跟三度空间我觉得很重要。好，然后定位点这个我觉得也是很重要。好，所以反过来说呢，就是哎，我们在介绍代理视障者有个很重要的，就是你不要把视障者放在一个空旷的地方。哦，因为第一个心理上会没有那个安全感，哦，心理上没有那个安全感。第二个是，哎，如果在楼梯边的话，如果不是很空，就是，哎，啊，应该是说，不要让我们在空旷地方，哦，那最好就是可能就是有椅子，当然可以坐椅子，没有椅子可能在墙边啊或者柱子边。那如果在很空旷地方没有安全感，或者是更不要放在楼梯边，哦，不然等一下你离开了。
哦，我有事或者是我左右移动刚好踩到楼梯掉下去，哦，这样都很危险，哦，那大家这些其实也是概念，大家不要完全被拘束住的，哦，说哎，假设我今天到外面很大的草皮你要离开了，在旁边没有柱子，我一定要找你带你到一个柱子边，哦，也不需要啦，哦，哎，如果是你确定旁边是很安全的，或者是你是真的找不到柱子墙壁边，其实也可以稍微跟我们讲一下附近大概的环境，哦，是怎么样，哦，你先离开大概多久，哦，那这样子这个其实都是 OK 的，哦，好，那最重要的就是定位点要去摸到那个位置，哦，那有些东西是不方便有那个定位点，或者是说它的距离是很遥远的，哦，那我们就会用像东西南北啊，或者是前后左右距离，哦，你可以说假设你要介绍这个环境，哦，可以介绍比如说，你的前方就是大概有三十几位学生，哦，然后后面是黑板，哦，我随便乱讲因为没有人跟我介绍过，哦，那左边是门口，哦，然后左前方，哦，是另外一个门口，假设是这样子好了，哦，那也可以用大概时钟的方向嘛，哦，比如说几点钟方向是什么东西，哦，那这个是让我们有一点点相对的关系，啊，那当然是最好的方式就是去触摸，你就知道那个相对的距离了，哦，好，接下来跟大家分享用餐跟购物，哦，那其实这个是雷同的，哦，就是用餐跟购物其实它的资讯是很多的，有些资讯可能是文字上的资讯，有些是视觉上的资讯，哦，那其实最重要就是资讯很多，哦，那要怎么让视障者了解，其实这个其实最重要就是沟通啦，哦，视障者有说他要什么东西，哦，来我们可能可以从大项目来做一些解说，哦，那这里我可以分享我常遇到一些状况，我要去吃饭啊，我朋友我同事跟我介绍说，这是一个猪排，可是跟我到最后吃的跟我想象中的猪排，哦，可能会落差很大，或者是他跟我讲说这是一个巧克力面包，哦，或许我想象中的是它是外面有一层硬硬的巧克力包起来的面包，可是我咬下去可能是巧克力粉的面包，哦，所以这个其实都会有一些落差啦，哦，那还有价钱上的问题，哦，就是我们要知道这个商品的价钱，还有它的保存期限，还有它的成分，哦，因为有些视障者，哦，其实一般的也是啊，你有可能有些是不敢吃的或者是不能吃的，哦，那有一部分的视障者他可能有其他的状况，其他的疾病，哦，那他有可能有些东西是根本不能吃的，哦，所以成分是很重要，哦，那我们之前有想到一些方法，哦，第一个就是 QR code 或者是 barcode， 你们知道这个东西吗？知道吗？好，哦，那 QR code 跟 barcode 它里面可能会有一些资讯，哦，那如果可以照到的话其实是一个帮助，哦，可是大家想想看，哦，QR code 或者是 barcode，尤其是 barcode 它有方向性，哦，那这些它对我们来讲它是一个点，哦，那我们拿手机相机的镜头也是一个点，点跟点要对齐其实是没有那么容易的，哦，没有那么容易的，哦，那最近我们有想到一些解决方案，第一个就是连锁餐厅的解决方案，大家想想看，如果我们把麦当劳的菜单都输入好了，放在网络上还是放在一个资料库上面，然后透过 APP 还是透过网页，视障者可以去浏览，可以去搜寻，因为每家麦当劳卖的东西都差不多嘛，肯德基也差不多嘛，好，那我们把它输入了，输入完一家所有台湾的连的麦当劳视障者都可以看的，包括它的价钱啊，它卖的什么东西啊都可以看，甚至如果是便利商店，我们把 Seven 的商品，你说很多可是花时间是可以把它输入完嘛，哦，你都把它 key 完了，这是视障者就可以知道这个东西，像我们的行为模式，哦，至少我个人的行为模式，我到便利商店或者到一些便当店我要去买东西，我大部分我都会先想好我要买什么，为什么呢，哦，因为其实这个跟个性有关系啊，哦，我比较害羞，哦，那如果我一直问说，假设我到 Seven 好了，我想买一个早餐，哦，我问柜台说，请问你们有卖什么早餐，他可能随便讲几个，哦，要看他心情好不好，或者他只讲大项目，或者是他只讲他记得的东西，可是他讲的刚好是我不爱的怎么办，哦，
那我的行为模式就是去问他，所以大部分我都先想好我今天要买这个早餐，好，我要买的是牛奶吐司，或者是我要买的是关东煮，我要买的是预饭团，我要先想好我要买什么，然后我先去便利商店，好，那便利商店的柜台都固定，大部分固定在哪里嘛，好，那我心里已经有那个心理地图了，我已经走到那个 7 门口了，他也会叮咚一声，我从声音判断他是 7 的，从我的心理地图也对应到他是 7 的，好，门一打开我进去之后，我也心理地图也会想象中知道那个柜台在哪里，我就往那个方向去走，然后跟他讲我要吃什么，我要买什么。哦，那可是其实 7 卖的东西非常非常多啊，哦，我总不能哦每天都吃一样的东西啊，哦，所以，我们有想到一个连锁餐厅的一个，就是我刚刚讲的，我们把这些连锁餐厅建起来，其实就可以解决很大一部分的问题。好，哦，那有另外一个就是文字辨识 OCR，哦，那现在其实文字辨识的效果做得非常的好。好，那其实它可以解决非常多的问题，哦，像最近食安问题非常严重，哦，那政府有规定说你的吃的东西要你的成分要全揭露，就是全部都要把它列出来，哦，那它就会写在那个商品名称上面，我们用手机一照，哦，然后透过文字辨识其实大部分都可以知道，哦，是什么东西的，哦，其实哈，我现在列出来的大部分都是一些生活上的东西啊，那当然在很多哈，假设我们从食衣住行来讨论，其实也是非常广啊，哈，那只是说就是讨论的方式啊，哈，那我们现在来做的就是厕所，厕所其实像刚刚好了，刚刚跟我同事来，哦，人未来他是有看到的哦，那他带我，其实我们刚刚大概3:20已经到这里了，我们要去找洗手间也找了很久，你看有看到人要找洗手间都要花很久，好，那如果是视障者独立要去找到洗手间其实就要花一些时间了，好，那找到洗手间之后呢，好，有时候可能是人家带我的，好，或者是我自己，好，都不管，好，如果是同样的性别好了，就是，哦，男生带我，那当然厕所可以直接带我进去啊，那如果是我自己找到这个厕所的，或者是异性朋友他带我到这个厕所的，其实就很尴尬了，他不可能带我进去嘛，他也不可能把头弯进去偷偷看看厕所长得怎么样嘛，那我们就要进去里面摸索，那大家想想看在厕所摸索是还蛮尴尬的一件事情。 好，那如果从门口就可以看出来大概长得怎么样，我同事可能会跟我讲说向前走大概5步，然后右转，沿着墙壁走大概走几步，然后这样子，那如果转一个弯的都 OK 哦，那其实台湾很多厕所呢它是有一座墙的，就是门口进去之后你要走进去有座墙，然后你还在 U 型回转进去的，那这样子第一个是在外面看不清楚，好，第二个是我好不容易自己去摸索找到了，好，那因为一个 U 型的，它不是一个直线，它也不是转一个弯，好，那这样子它在我的心理地图是不容易那么快把它记住，好，我们刚刚有说就是点跟三度空间，然后我们要反复练习嘛，如果是很简单的环境我一次就 OK， 可是很复杂的环境我是好不容易找到了，不一定找得到，那如果是真的找到了其实我不一定走得出来哦，所以这也是很尴尬哦。那大家也可以回去你可以仔细想想看，我们讲水龙头跟冲水马桶好了，它有各式各样哦，尤其像冲水马桶，像蹲式的好了，它有踩的有不同高度，有的在左边，有的在右边，有的在正前方，那有的是上面有绳子可以拉的，好，那你看哦，如果是有绳子可以拉的，我可能在手会这样子探索嘛，那这样子是又是点跟三度空间的概念了，那个拉的那个东西对我来讲是一个点，好，然后我要去找到它又是一个三度空间，我要去找到它其实不是那么方便，好，那这些规格又没有统一，好，一般你说坐式的马桶，它的冲水也不是那么统一，那像捷运站
好像台北市的捷运站，好，它已经算很先进了，它的无障碍好，或者说它的通用设计已经做得很好了，好，可是它有的是红外线，你上完它自己就冲水了，有的是你的手去接住它，感应它一下，它就会冲水，好，有的是要按钮的，我有遇过，而且还遇过蛮多次的，好，花了很多时间找不到，然后终于找到一个按钮了，按下去警报器响了，就很多工作的人就跑过来了，所以其实也都还蛮尴尬的啦。好，那其实大家看这个图上面有一个就是我们今年去日本考察，那日本有做那个踏板，大家看得出来吗？那个其实也是一个定位的点的概念，就是让我们踏在那个位置，然后可以知道跟那个马桶或者是小便斗的距离哈。那我觉得日本人是想的太多了，你也可以说他想的太仔细了哈。我觉得那个踏板也并不是那么的重要，可是他们有个设计概念是很好的哈。他在可能是厕所门口或者是有一些建筑物的门口，他会贴一个凸起来的地图哈，那个地图当然是有一些线条或者是不同的感觉哈。那例如说我在厕所门口，我可以用手先去触摸一下那个厕所大概相对的位置哈。那其实这样就有帮助我脑袋中有个心理地图的一个概念了嘛哈。然后再走进去了哈。那当然，这也是要反复练习的哈。如果是很复杂的环境，我心里大概有一些概念，可是有可能上个厕所出来就忘了。啊，或者是太复杂其实是记不起来，可是至少他们有这个做法，门口有一个地图可以让你触摸，甚至我有遇到有些是他有录音，有个按键你按下去在门口，那他会稍微解释一下里面的环境是怎么样。那这个实际的用途我觉得是要多一些实验，那至少他们有想到这些概念了。